预告中和热巴互相壁咚，加被挑下巴，觉得谁撩人的功力更强？说到撩人功力啊，我觉得编剧和导演的功力最强。所以当下那两个动作是就是脚本上写的，还是说你们两个自己也加了一点小发挥？我们都是专业的演员，所以都是那个按照那个脚本上写的去做的。现实中你你会觉得什么样的动作特别让你心动？他一直盯着我，对我觉得很撩，一直盯着就是死死的看着你这样。 如果我看着他，他还一直看着我，会觉得有点不正常。然后看那个拍戏的时候的，花絮嘛，你们两个也是好像还有蛮多即兴发挥，或者说现场创作的这些部分，你会有那种笑场的时刻吗？有个笑场的一下，我们俩在研究游戏的一个东西，我在那看这个东西，后来他正好得按那个东西，我就提示他说你：“你你你，来按那个按键。”正常肯定大家手是从前面来的嘛，而热巴那次特别可爱。 他直接从我这儿钻过去了，后来我那个视线就直接嗯，后来我就懵了，你知道吗？对对对，我就觉得那一下就觉得，哎，好可爱这个点。